Hello， 大家好，我是乡下书虫。最近应朱太太的要求，我会开始一个视频系列，推荐一些儿童书。有很多儿童书，大人都会觉得无聊；有很多大人想小朋友读的书，小朋友都不会喜欢。所以我会尽量推荐一些双方都会喜欢的书。当然，我的推荐纯属个人观点。如果让小朋友有参与感，那么他们会更爱读书。小朋友还不会认字或者说话的时候，还是有很多方法可以参与的。爸爸妈妈可以叫小朋友帮忙选书，把书拿来，选择坐哪里，或者把坐的凳子搬来。读书的时候可以叫他们帮忙翻书，然后说：“哦，宝宝好会帮忙，谢谢。”你也可以假装找不到图里的物件，说：“哎，那个蓝色的袜子在哪里呢？”宝宝是很乐意帮忙的，因为难得有爸爸妈妈不知道的东西。如果宝宝还小，不会指，你可以示范一下。最后一招就是让小朋友帮忙加入声音效果，比如 Who Says That? Cat the Cat 这本书适合小一点的宝宝，是一只叫 Cat the Cat 的猫识别不同动物的声音的故事。你读 Who Says That? Cat the Cat， 或者用中文说叫猫的猫，谁在说话呢？然后示范叫喵，对宝宝说，我们再读一次，这一次你帮忙叫喵好不好？这本书每页都有宝宝可以帮忙的地方，有狼叫 woof woof， 有小鸡叫 peep beep， 还有奶牛叫 moo。 但是呢，小兔子发不出声音，很伤心，于是大家给它个抱抱。这里你也可以乘机揩点油，和宝宝抱抱亲亲。同一个作者的书还有 Let's Say Hi to Friends Who Fly， 也适合小一点的宝宝，就是同一只猫 Cat the Cat 去识别各种会飞的动物。这里小朋友可以帮忙学蜜蜂飞的声音 buzz buzz， 或者就 zzz， 小鸟 flap flap 等等。如果小朋友喜欢把声音做成飞的动作，也是不错的参与。还有可以让小朋友用手指沿着小动物飞的路线滑动。Chicka Chicka Boom Boom 是一本很经典的书，大小宝宝都适合。这本书朗朗上口，节奏鲜明，是关于26个小写字母去爬同一棵树的故事。小写字母是小孩，大写字母是大人。小写字母们一起上，结果树倒了，各种各样的摔了下来，然后大人们就来安慰和帮忙。里面重复的部分就是 Chicka Chicka Boom Boom， 很适合小朋友帮忙配音。Muncha Muncha Muncha 讲的是一个叔叔在自己家种胡萝卜的故事，但每天都有一群小白兔来偷吃，发出 Muncha Muncha 的声音。是吃货的小朋友会特别喜欢这本书，因为还可以看小兔子们干坏事，暗爽的。后来叔叔种菜成功，小兔子们也有胡萝卜吃。The Old Lady Who Was Not Afraid of Anything 是一个很适合 Halloween 的故事。一个老太太在森林里散步，原文是 Right in the middle of the path were two big shoes and the shoes went clomp clomp。 用中文讲就是走着走着有一双鞋子跟了上来 clomp clomp。 老太太就说 Get out of my way, you two big shoes, I'm not afraid of you. But behind her she could hear two shoes go clomp clomp。 中文就是老太太说走开走开，我不怕你，但是鞋子还是跟了上来 clomp clomp 的。然后裤子、衬衫、手套、帽子和南瓜等等也跟了上来，发出不同的声音。至于这堆东西跟着老太太干什么呢？结尾就等着你和宝宝发现吧。如果小朋友还不能说这几个字，拍手也是可以的。最后是 We are going on a bear hunt， 讲的是一家人翻山越岭去找大熊的故事。他们走过草地、河流、泥地、森林、大风雪和山洞。草地 swishy swashy， 中文就是淅淅沙沙。河水 splash splash， 中文就可以译成哗啦哗啦。泥地的 squelch squelch， 中文就可以译成咯吱咯吱等等。他们在山洞里找到大熊，大熊想跟他们做朋友，但是他们就吓得逃走了。跑回家的途中可以继续配音。这本书很适合睡觉前读，因为最后全家人跳上床，盖上被子，然后说再也不去找大熊了。试了这些书，宝宝们没反应怎么办呢？其实这很正常，有的小朋友很喜欢配音，但有些小朋友就完全没有兴趣。所以如果这个活动不受欢迎，我们就试试其他的，多试几个互动的方式，总能找到一个适合你和宝宝的。最后就是任何一本书你都可以用中文或者英文和宝宝读，双语宝宝在语言切换方面很棒，不用担心的。今天我就讲到这儿，我是乡下书虫，欢迎订阅和留言。